现在我们开始做豆浆。这个豆子呢是网上订购的有机黄豆，浸泡起码要8个小时以上。再准备2个布袋挤这个豆浆用的，一块纱布，还有红薯粉。红薯粉是帮助凝固的内酯凝固剂。这是姐夫自己做的豆腐定型盒子。这就是做手工豆腐或者是有机豆腐的所有材料，也就是这些了。现在开始擀豆浆，豆浆和水的比例是1:1，先把豆浆的水倒掉，是吧？对。想要做好地道的农家豆腐，最关键的一步是要买到有机非转基因黄豆。这个黄豆大家可以在 Amazon 或者是 Whole Foods Store 购买。豆浆挤完以后放在这里，这个是过滤的。现在这样就开始打了。我把盖子放在这。开始打豆浆喂。开始打豆子。嗯，这样一般就2勺。嗯，那个2勺，那么就把水加到这里。多，如果水太少的太浓挤不动。哦，也挤不动。太多了就是太稀了。做豆腐的要打第一次，这做豆浆的话呢，就是挤完以后第二次还可以再打一次。我基本上就是这边再挤嘛，那边再打，一边挤一边打。已经2次了吧？对，2次了。我们今天可以来算算多少次。你可以同时进行，一边煮水煮，一边打豆浆。哇，牛煮渣呢，还可以打一次，可以做豆浆。对。哇，浓浓的豆浆，白白的。对，这就是豆的精华，就在这个里面。那个非转基因的最要紧的，没有转基因的。将这个豆浆铺开，这个泡泡要弄出来。开了以后就可以关掉了吗？还是？对，你看，它开始了，开始要滚了。嗯，就要站在这边了。对，那你那个转基因的就弄不出这个味道。那我就闻到那种很香的味道，就好像是乡下的外婆奶奶做的那种豆腐。对。我以为你是用了什么是高粉啊，或者是什么东西？没有。你什么公司是把我凝固起来 ？OK， 就本身。本身就是好，这个、更香。这就我一直就强调要到那个网站，一定要买2块多钱一磅的，就有机的、非转基因的，一定要满足这2项要求。叔叔也可以啊，今天如果2斤的话，也才4块多钱，算5块钱嘛，是吧？你5块钱，你这么大棚，而且健康啊，关键。我们的牛奶，我们真的不知道那什么牛，到底是公牛的奶啊，还是母牛的奶？是公牛的奶啊，还是母牛的奶？公牛的奶，公牛的奶，我们不知道，但是最起码这个奶是纯正的。对啊，哦，这闻得太香了，所以原材料很重要。你看，整个都要铺了，这样子就关火了，对，否则话它铺的到处都是。然后这要焖多久了？焖到10来分钟吧，10来分钟以后就放这2样东西。把它凝固，凝固大概需要也要半个小时。这个就内酯、啊、哦，内酯，内酯就是内脂肪的意思。对，你这普通话水平绝对是国家特级水平。普通话很高兴他救我，普通话很高兴他救我。你还找到个背锅的姐夫。这个就没有正宗的拜过师。2斤豆，你一条半的。嗯，这是地瓜粉，多少都没关系。1杯水，然后就把它扬开。现在把这个凝固的东西，慢慢的放到豆浆里边。要用热的，热的它才会凝固，不热的它就像你那个烧菜勾芡一样，烧菜勾芡是要热的。对，好啦，这就是豆腐吗？这你看看，凝起来了。哇，凝起来了。这豆腐呢，你油掉豆腐呢，我剩下就有挤豆腐了。好的，现在就可以吃豆腐脑了。你现在就可以吃了。好的，豆腐脑，一层一层的，太好了。好了，好尝一下。好了，我现在给你去做豆腐去了。好的，去压了。酱油、麻油，芝麻。麻油，再放一个小葱，这个葱好，这么长，哇！我告诉你，这豆腐脑超级好吃，你什么都可以不用放，简直太美了。太好吃了，这真的是真材实料。好了吗？我这个定型的。
盒子，它用上纱布了。对，我纱布放在，你放在水池里面比较合适嘛？对，它水就走掉了。水就走了，对。OK。哦，多余的水就走掉了。对，直接走水。哎，就这么做来着。现在大概压了几分钟了，我可能那个两分钟吧。嗯、My goodness，My goodness 的豆腐太好了，把布拿掉，嗯，这样一下就平整了哈，就不会难看。对，嗯，要不要？哦，倒过来，倒过来，好，这个样子，当当当当，那豆腐就来了。哦，你不是要半小时吗？我就不是个快点吗？我不做老豆腐，就做嫩豆腐嘛，没有完全把它压青压实，啊，这叫嫩豆腐。哎呀，太嫩了！哎呀，小妞，啊，真的嫩哦。哎，这跟街上卖的有什么区别呢？没区别。对呀、啊，还更好。卖豆腐喽，嗯，然后再用这个铲子，铲起来，铲给你看看，漂亮啊，可以吗？漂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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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嫩豆腐好好了吗？啊，对对对对对，成功。姐姐是做了好几次以后才成功，应该掌握了这个比例，对吧？嗯，其实你要成功的秘诀就是不能太稀。比例啊，一定要找豆跟水的，就是一比一。嗯，水多了容易失败。OK， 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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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OK OK、嗯。哎呀，谢谢姐姐。哎呀，真的是幸福死了哦！今天晚上我要把它炖，不头痛。你最好这个礼拜把它吃完，因为没有任何的添加剂，所以要注意。会坏的，对。好 ，OK。再压一点做，可以做豆腐干，可以做豆腐干，也可以做豆腐干。那就是这个做豆腐干是下期节目了，那个延伸产品嘛。做那个腐竹，什么都可以做。哦，对，腐竹就是上面的油。对对，你继续烧着烧着，上面一层皮撩起来晒干就是腐竹了。哇，那如果说我们做吃豆腐宴的话，就太高级了哦。这个就是秘诀，我失败的原因我没有放这个，还有那个水太多。哦，就是地瓜粉。地瓜粉，对，因为一个那个老太太，她做了一辈子豆腐没告诉，等到她退休的时候，把这个秘诀告诉你。哦，这个东西放了，你可以少用那个内酯。OK OK OK， 内酯。啊，对。啊，对。第二次豆浆就再打一次。那这个时候的比例是多少呢，姐姐？比例差不多一比三吧。啊，水三，豆一。水三，豆一。现在开始煮豆浆了，那锅就把它关了。一个豆三种吃，豆腐、豆脑、豆浆，还有豆渣。豆渣炒炒鸡蛋。今天的工作餐，蒸鱼、饺子，还有香蕉，青菜，你看好丰富。工作餐，谢谢姐姐。